艾美美跳江南 style， 加手扣讽刺北京白瘦口啊！吓，又嚟江南 style？ 唉，慢慢啲啊！咦，有苏嘅？估唔到连北京艺术家艾美美都嚟凑下热闹噃！整翻个山寨中国版草泥马 style， 55岁嘅艾美美大黑超窒西装，跳起骑马舞仲有气有力，几型！跳舞之余，佢都不忘捍卫人权本色，喺片中用手扣做道具，即系咩？讽刺北京试图钳制佢发言啊！我扮江南 style。